它是一种含有铁矿物的宝石，在形成过程中，如含有大量水分子，就会形成雨点，并不是瑕疵或病变，反而会增加宝石的神秘感与独特性。雨点绿松石深受部分消费者与收藏者青睐，其表面分布有近似圆点状的包裹体，形成似雨点状特殊花纹图案，因而被称之为雨点松。这种特殊花纹常呈蓝色到蓝绿色，少见黄色，不透明。表面雨点状包裹体透明度和硬度均比基底高，颜色与其基底的色调一致，但颜色比基底深，大小不一，分布不均匀，使颜色外观整体呈密集斑点状。同时，部分表面可见与雨点状包裹体颜色、透明度等外观一致的线状及条带状物。